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高效办公，从新手到高手之 Word 小技巧篇。页眉上讨厌的横线怎么去掉？咦，这个问题我们不是在之前的疑难杂症里解决掉了吗？我们这边双击页眉区域，我们选中这段文本，在开始选项卡单击这个橡皮擦工具，清除所有格式。这个横线不就没有了吗？咦，好像有点不一样这一次。大家看这个最上方还有一条黑线哦，我们再看到最下方，好像这条黑线也是选不中，也不在这个页眉页角区域里面。这个到底是什么鬼呢？这其实呢，本质上跟页眉的那条横线一样，也是边框线，不过呢，它是整个页面的边框线。这个针对整个页面的设置呢，我们当然要到布局设置里头去。我们在这个页面设置拓展按钮点开。我们单击版式，在这个右下角有一个叫边框的东西，我们点开，这个时候你会发现这里的上面和下面已经点亮了，所以我们取消它的办法就是单击掉它，让它取消掉，这里的预览下面已经没有了那两条线，我们单击确定，咦，那两条奇奇怪怪的黑线已经删掉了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节课的内容，这里是帮你解决燃眉之急的小技巧，咱们下节课再见。